我怎么咱烤海肠烤牛逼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真该馋个东西！你都比脸都干净，馋这些玩意干什么？不是有哪儿吗？哪儿有你这么个爹是挺闹心的。对呀，那妈非馋这个我拦不住呀。行，你过来夹吧，这不你不去呗？我陪你吃点呗。家饭不是就馋那么些东西？我什么时候馋了？就你馋呐，真的是。你太阴险了，我这辈子没耍过你呀。这个海胆是真肥呀，你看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看就过瘾，我都别说吃了，咱馋不馋啊？哎呦，鲜甜鲜甜的，凉哇哇的，太好吃了我。哎，像没见过天似的，你最起码给网友尝尝呀。真是鲜甜鲜甜的哈！平常就是咱俩哪嘎是买这样，就等哪儿买，哪儿不买咱们吃。你看人这个鲍鱼烤的多有食欲，弄得像棒棒糖似的。真爽人。鲍鱼烤是好吃哈。跟啾啾的哈。软乎乎的。别再吃了，哎呦我的妈！这咸的呀！烤鲍鱼都吃了，还撒个下一杯吗？看这个大油，像好吃一样。咱先尝尝的。哎，你烤的味儿真不一样。这下一杯必须是活的，烤起来才好吃啊！只要不从你兜里掏钱，你吃什么不好吃那个样？看这个手，我这边还是个母的呢。重头戏来了啊！这才叫正八经烤海肠了，一根枪一根海肠子，你说多过瘾，真不贵啊！对海肠来说是真不贵。我听他尝一口吧，啊！脆乎乎的，鲜溜溜的。要不你这个贼就是好用，贼馋就是会吃啊！哎呀妈，你这个歹很啊！再看你这个鸟背呢，肥嘟嘟的，怎么全是鸟背呀？挺嫩乎的哈。烤的那乎乎的，鲜溜溜的哈。火候得掌握好，烤大了就咬不动了。这鸟背一次10块钱一串，值不值？你说？值啊！值啊哈！你看给老头撑的。再尝尝这个快海蛎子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你应该吃的东西吗？不哪儿点了？这串8块钱呢，看这大海蛎子。这个边是跟啾啾的，这个肚子是嫩乎乎的。你看这个大肚子。但是我吃有点腥味。该吃主食了哈。那看这海肠烙饭怎么样？没吃过料这么熟的哈？没吃过。是不是味全进去了？留馅留馅的哈。啊，海肠烙饭是我们大连一绝啊，是不是？闭嘴刚吃吧。别说是好吃了，鲜泥糊都啊。还是新鲜海肠吧，不是冻的。你那个怎样能吃出新鲜冻的？走，叫恁爸自己结账，吓死他了。这我有什么可吃的？别说味儿还行啊，烤的还挺嫩乎的哈。生一下巴你不尝尝？那你吃吧，我对你也不感兴趣。你要真有两下，你头没把账结了，这才像个老爷们样。你敢吗？我不像个老爷们样。娘们儿，哎，他娘们就娘们，怎么了？哎呀妈呀，一点欠揍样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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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